宋亚轩、刘耀文 Chinese idols of new generation, they've joined TF family since young. With each other's company, they got through trainee days and finally debuted together as members of Teens in Times. 你现在新的投票，你就会改变投票的模式。我妈妈粉丝他们是否愿意接受是7人团还是5人团？那我们可以用我们的微博去点同意吗？再转发一下，说大家转起来都同意一波啊。反另一方面，如果同意5人团的够更多，那么我们就遵守游戏规则，一起爱可以爱。我同意。同意，那要一起通知大家，还是说先玩会儿大家？对，我们慎重考虑。啥？淘汰谁是玩谁都不行。溜了。还是说，我们先得很严肃，哎，严肃一点啊，不能笑。本期淘汰游戏，我们可以接受吗？本期最后淘汰的成员是不淘汰人，不淘汰人，不淘汰人，不淘汰。哇！因为我们又是把这个规则放到了我们的演唱会上，就是尊重粉丝的意见，就是看最后是7人出道还是5人出道。如果粉丝选择5人出道，我们只好淘汰2个人，所以我们就要一起加油。3、2、1，加油！所有人现在客厅集合。最晚到的成员有惩罚。走了啊！我第一个有没有奖励？啥呀？甜了啊！起来了啊！不要睡了啊！起来了啊！现在立刻到客厅集合，最晚到的成员有惩罚。9、8、1、6、5、4。哎，你个手啊！哎，我弟，是谁？我抓一手。是我，下面。哈哈。啊！
三位幸运儿。就这一间。是我的床 ，OK。又是你啊呀！又是你啊！啊！Life and style that goes too well. Life and style. 棒棒棒棒！太好了。在我现在看着这柜子，我就想把它打开去找。没被子。大家好，我是台风少年。好激动，太激动了，忘了忘了。真的吗？好激动，太激动了，忘了忘了。真的吗？大家好，我是司南轩，平时喜欢唱歌，然后还有对舞大爱情。大家好，我叫刘耀文，今年14岁，我叫肖瑞。我正好能够错了，对。然后大家会去听，然后转的时候大家要注意手的高度，然后还有转圈的方向，还有角度这些。刘总再来一次。嗯，可以了。那各位加油吧，加油！来吧，来吧！来加油吧！这是我们的第一次演唱会，也有可能是最后一次吧。就希望各位还是认真点，然后不留遗憾，好吧？加油！3, 2, 1, 加油！
用脚步目光四顾，狼烟且舞，夜色在天幕下很残酷，一切都是生不腐朽的上民一族，化身成新的巨物，等着彼得征途也让路，懦弱化像是只是站立在这战场，拒绝重复只能重新睁开看清楚，背后是荣光的国度，黑暗森林法则被我掌握，有气过的盔甲被我经过，散落一点邪恶的我收割，黎明将击破我，内心惶恐挣脱不再撕扯，肩上伤痛愈合不再灼热，信仰是唯一的歌，重拾的勋章已经擦亮，决心和勇气即将登场，燃烧的信念正疯长，等我蜕变见证荣光，消失的战役是我坚强，呼吸沸腾让风声滚荡，飞向去远见光芒，放这才是我的模样，重拾的勋章已经擦亮，决心和勇气即将登场，燃烧的信念正疯长，等我蜕变见证荣光，消失的战役是我坚强，呼吸沸腾让风声滚烫，飞向去远见光芒，放这才是我的模样，耶、yeah. 我的名字叫做刘耀文，小心你们看了我的表演今天失了魂。大家好，我是特别不喜欢说反话的宋亚轩，然后今天大家都很不开心。大家好，我是刘耀文，然后，投我吧，谢谢。记住他的名字，他叫做刘耀文。大家好，我是宋亚轩，然后，希望大家今天玩得开心，然后，希望大家投我那一个博过一个 YAPU。Thank you， 谢谢，他是宋亚轩。风跟着我飞，有两道火光，天上海里的神仙能来往何方，从不拘泥任何世俗凡人的目光，我要奔向前方那光芒，我相信缘分，但不听从命运，从没有人出生就会获得好运，从不在意他人的光线，站定你多么光光鲜，从阻挡朋友来闲逛，我想背水一战，护住一心向前，我想放弃现实会失去这一切，那给被命运和那被摆到的从前，从今以后幻想他绝对不会胆怯，打破一切所有是非定义，谁也无法融入我的心里，孤独受伤还是还有迷离，相信自己可以打败命运，从来不懂得如何去收放，哭泣干来的是人的盈眶，我不需要的是真实屏障，是人是人都不可能将我阻挡，不要到处的路你一点都不错目，我们的想象那么软弱那么无助，不要急着把我束缚，我会加快速度，努力的光芒永远都不可能无比遮住，地与困难分身不顾，天我就是一片石头，盖也变得万众瞩目，命我就是刀枪不入，那就让我的承诺这一世不理解早已经不止一次，那就让我孤注最后一掷，不想昏暗之中度过每日，那就让我的承诺这一世不理解早已经不止一次，那就让我孤注最后一掷，不想昏暗之中度过每日，我黑暗之中睁开了眼，混沌之中彻夜难眠，自由对我来说太遥远，也许是麻木太危险，破碎的心到底谁能够解，幼稚的心灵想期待明天，闲言碎语能否再狠一点，但是我不想再祸害人间，破碎一切坚定就注定，这不我一见从来都不是命，他们在我身上留下印记，目的在何方有多少意义，我不甘心如此堕落下去，咱们光芒都不合适定律，父母留下的泪引起我的注意，如果呈现又有什么关系呀，快乐不需要等到明天，下一秒都觉得遥远，如果自由可以不被间断，好吧。
是被你囚禁的鸟，已经忘了天有多高。如果离开你给我的小小城堡，不知还有谁能依靠。我是被你囚禁的鸟，得到的爱越来越少，看着你的笑在别人眼中燃烧，我却要不到一个拥抱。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冷冷地看着你说谎的样子，这缭乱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这样的放肆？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对爱无计可施，这无味的日子，眼泪是唯一的奢侈。我是被你囚禁的鸟，已经忘了天有多高。如果离开你给我的小小城堡，不知道还有谁能依靠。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冷冷地看着你说谎的样子，这缭乱的城市容不下我的痴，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这样的放肆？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对爱无计可施，这无味的日子，眼泪是唯一的奢侈。我的痴，是什么让你这样迷恋，这样的放肆？我像是一个你可有可无的影子，和寂寞交换着悲伤的心事，对爱无计可施，这无味的日子，